太震惊了！央视刚报道，中国科学家造出能达到宇宙级低温的超级冰箱，零下273.142度的极端低温，直接把西方世界看傻眼。这可是离绝对零度零下273.15度仅差0.008度的人类极限，彻底掀了极低温领域的天花板。先说说这温度有多离谱，家里冰箱零下18度能冻硬雪糕，零下100多度空气里的氧氮会成固体，液氮零下196度能瞬间冻住生命活动，而咱这冰箱比液氮还低77度，冷到连原子都几乎躺平不动。这可是以前西方觉得只有他们能碰的尖端领域，想让粒子从疯狂蹦迪到几乎静止，难度比登天还大。全球顶尖实验室都没做到的是，中国科研团队另辟蹊径，用氦与氦同位素搭配纳米材料，硬生生啃下硬骨头，把人类低温技术推到新高度。这宇宙级冰箱用处大了去了，稳定的极端低温能让超导材料实现完美磁悬浮，未来高速列车能脱离轨道束缚，时速突破600公里，实现贴地飞行，彻底解决摩擦限速问题，还能大幅延长量子比特稳定时间，让量子计算机运算速度比当前超算快上1倍，破解密码、研发药物、预测气象更高效。更关键的是，这极寒环境就是天然实验室，能让人类观测到常温下见不到的物质现象，甚至可能发现新物理规律。从追赶者到领跑者，中国科研用实力打开人类科技新大门，这不仅是制冷机的突破，更是中国智慧的硬核证明。这里是诺奇猫的科技情报站，关注我，带您捕捉最新前沿科技。